我是张嘉如，淑丽早安。江如早安，各位观众朋友，大家早安。淑丽不可思议耶，你后面又有圣光了。对呀，居然有光哎，哇，不得了了！我们刚刚呢，其实啊，在这个队进位的时候就发现，哇，我的头上居然有光，没错。对，我们就说这到底是哪里的光？原来这是三仙台的光，还有光哎，台北都阴天呢。是啊，所以有光啊，就要赶快看，有没有？现在看到光都是一件非常难得的事情，真的。尤其接下来很快的，这光也会不见了。暴风雨前的宁静就是这样，这是暴风雨前的宁静啊！主要告诉大家，这康瑞台风啊，我跟你讲，睡一个觉醒来，康瑞台风变成一个中度台风了，中台了。而且啊，我看啊，它不只会中台，现在啊，气象署也说不排除它真的会变强台。哇，在接近台湾的时候吗？没错，虽然呢，它变成强台的时候呢，可能就一下下，然后呢就又减弱了，因为呢已经啊，就要进来台湾了。可是呢，尽管如此，我们还是不得不小心。第一个，康瑞台风呢，它范围大；第二个，它强度很强，而且直扑台湾而来。只不过呢，现在啊，说实在，怎么来还说没一个准呢？这个路径还有变数哦。没错所以我们先来看看啦，细级模式。今天呢，所选用的是细级模式啊。通常呢，我比较少用细级啊，最主要呢是因为怕大家看不懂啊。可是呢，这个康瑞台风啊，你看哦，从昨天看到现在，它的路径啊，第一个它的路径一直在西偏，第二个呢，对于台湾的路径啊，一直在往南修正。所以呢，从本来的擦边到后来的花莲，到现在的台东，甚至呢，这台东啊，其实也有一点南台东了。那会不会其实就不登陆啦？我们说呢，如果啊这个康瑞台风登陆，那么它就会再次成为啊睽违57年来啊又一个在11月登陆的台风。可是这件事情啊，到底会不会出现？还没一个准哦。因为呢，你可以看从细集当中看到很多，几乎有一半的模式啊是认为它是会从巴士海峡通过的所以这个呢细集模式，我跟你讲，嘛是得闹劲但是人工的看法来说的话，目前呢大部分呢世界各国的路线预测都还是往台东这边靠近。但呢，假如淑丽也要说一句话了，不管怎么走啊，事实上啊，它都还是会为台湾带来强风跟豪雨。所以不管登不登陆，你从花莲登陆也好，台东登陆也好，或者是走巴士海峡不登陆也罢，但是强风跟豪雨都是会来的。而且大家很关心这个影响的时序又是怎么样呢？没错，我们就赶紧来看看哦。因为啊，今天傍晚到晚上这一段时间，中央气象署啊就要来发布海上台风警报。那么主要呢是按照目前如果按照中央气象署的路径，还有呢就是它的时间、速度、方向不变的话，那么呢礼拜3的晚上差不多7点钟，你可以看到它的暴风圈就会接触到呢海上警戒线了。然后礼拜4这一天呢是风雨最剧烈，因为整个暴风圈就进来不打紧，而且呢这个中心看来也会登陆或者不登陆。其实礼拜4到礼拜5这一段时间都是康瑞台风为台湾风雨带来最明显的时候。那么礼拜5的清晨凌晨2点钟，你可以看到是呢暴风圈笼罩最多。当然在这个时间来看的话，也是风雨最剧烈的。那么礼拜6凌晨0点，目前看起来其实暴风圈就会差不多脱离台湾本岛。所以呢，这个都是按照目前行进的方向跟速度来推算的。当然如果呢方向跟速度变的话，这个也会滚动式的调整。所以如果按照这样的一个影响时序，海警就是在今天傍晚5点半，慢的话晚上8点半就会发布海上台风警报，陆警则是在明天上半天。所以呢，在这样的情况之下，那未来这1个礼拜的天气变化，当然就会跟呢康瑞台风息息相关。所以我们紧接着就要来看看，今天都还只是呢这个东北季风的影响，那么明天其实东北季风就会加上外围环流，那么因此包括了北台湾，尤其是在迎风面基隆北
涵、大台北的偏东侧以及宜兰，整个降雨当然就会越晚越剧烈了。礼拜四是风雨影响最剧的一天，因为整个呢一来登陆，二来暴风圈笼罩，所以特别是在东台湾还有恒春半岛是这一次呢风跟雨影响最剧烈的地方。当然呢，南部地区呢，其实只要呢这个台风中心一过山，南台湾跟西半部的风跟雨也会明显的增强。礼拜五整天都是受到台风的影响，不过呢，礼拜四跟礼拜五你可以看到，好像风跟雨，尤其降雨的部分是减弱。没错，只要它一来，只要它一登陆，当然势必就会受到中央山脉的破坏，整个强度就会明显减弱下来。但是呢，礼拜四、礼拜五这2天都要呼吁大家，都是强风跟豪雨的2天，加如。哇，那迎接风雨之前，还是要来满满正能量一下，对不对？没错，我们要继续风雨生信心啦。当然了，你看这个礼拜四跟礼拜五啊，就是台风来袭，淑丽呢没有办法再前往花莲陪孩子的，但是孩子呢还是需要大家的正能量，还有大家的温暖啊。所以这一次呢，我也要赶紧来谢谢大家，因为呢这一次孩子别怕，我们帮你一起飞，我们要来帮助的就是北花莲的慢飞天使们。那真的很谢谢大家，在这一次呢，我们的募款活动上面，其实呢进度都比去年呢来得快，也来得好。那你可以看到小额捐款到目前已经快要5000了，来到4853笔，累积的善款呢，目前已经来到了645万6979元。不过呢，当然我们的目标是1000万元，1000万分给2个单位，每个单位各500。分别呢是培恩跟我们的大比大，都是在北花莲2个比较小的有关于慢飞天使们早疗的2个机构。那么当然喽，只要呢这个前2个礼拜看过淑丽的气象爬爬够，你就会知道他们是多么需要大家呢伸出援手来帮助他们。这些早疗的孩子们，尤其年纪都很小，都非常的可爱，2岁到4岁这一段时间接受了早疗，半年就会有非常明显的进步。而且呢，再早疗下去的话，我觉得，淑丽亲眼就看到，其实他们已经快跟正常的孩子已经要一样了。而最重要的就是因为他们太少缺乏这家庭的环境的关系，太少跟外界来互动，所以早疗对他们来说真的非常重要。也期待呢所有的热心人士们，还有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们，把我们捐款的讯息分享出去，您就是把爱分出去了。那呢，如果说捐款的话，不管有没有得到淑丽的公益着力，我相信对孩子们这一辈子来说都是最大的福报，也是呢最大的帮助。那有一个消息要告诉大家的就是，淑丽2025年的公益着力，现在看起来其实呢已经被所有的这个捐款认购已经呢都怎么样都没有了。所以这个接下来捐款的话，我们还是希望，虽然没有淑丽的公益着力了，但是大家的爱不要停止，因为我们离100万，不对，离1000万还有一段距离耶。对，也谢谢大家，真的很谢谢大家耶，好暖哦，真的很暖啊！这么快的时间，然后呢，认购淑丽的公益着力，现在其实我们的份数都真的都已经，这个已经没有了。可是呢，因为还有一段距离，大家这样好不好？拜托，继续的关注一下，然后继续的捐款。淑丽再看看用什么样的方式来弥补大家。好哦。好了，那详细的天上况感恩法时间交给淑丽了。对，我们要赶紧进入正题了哈。来，我们赶紧来看看了。镜头君刚刚的光有没有不见了？你看云层马上起来了，不过镜头君还是坚守岗位。我们赶快来看看10月29号，今天呢是礼拜2喽。那么一开始我们就要
好，先来看看气象署发布了豪雨特报啊。那么主要是因为现在东北季风的影响，凌晨0点到现在来说的话，北台湾还有花莲，甚至中南部地区都还是有下雨的。当然，雨量比较多的地方还是以北台湾为主。目前的累积雨量啊，在阳明山这边已经有65毫米，南澳这里啊则是有54毫米。那么气象署发布的豪雨特报，主要呢针对的就是呢阳明山，还有呢就是台北市的山区跟宜兰的山区，注意了是有豪雨的。那么其他地方像是新北市、基隆北海岸这边也是会有局部性的大雨。那我们再来看看啊，以雷达回波图来说，主要还是受到东北季风的影响，所以呢桃园以北都出现了这种呈状性的降雨，尤其现在时雨量来说，像是汐止啦，还有阳明山都有8到9毫米，这个雨势也算是不小。中南部这边半夜啊到现在还是有一些零星降雨，最主要就是从昨天的午后对流，那么因为暖湿的空气再加上东北季风，早上的时候其实啊在这个中南部地区也有一些下雨的情况。那么呢温度上来说，现在啊是比比啊有凉意。我们来看看喽，今天清晨的最低温出现在哪里呢？今天清晨啊最低温一个出现的是在新北的石碇，来到了18.8度哦，有凉冷哦。那么淡水啊则是呢21.2度，就现在各个区域的温度，台北的热吼现在是23度，中部南部台中跟高雄啊其实云多多天哦哦，台中24，高雄24度。那么东半部的花莲云多25度，整个离岛地区啊拢是天哦哦，马祖就有凉冷了，只有20度，金门22，澎湖是25度。那么在接下来啊，我们再来看看咯，康瑞台风。事实上呢，康瑞台风啊，我们说了，现在距离台湾啊越来越近了，是要差不多940公里左右，而且呢，它是一个中度台风，暴风半径，整个7级风的暴风半径已经扩大到250公里。在这样的情况之下，不管呢中央气象署认为呢，可能因为呢接下来不管是从台东，或者是在北一点，或者是在南一点不登陆，从巴士海峡，以这个台风的强度还有它的暴风范围来说的话，对台湾都是会有所影响的。所以呢，从卫星云图啊，我们就进一步来看看整个康瑞它的结构是更完整了，而且更扎实了。接下来在前进台湾的过程当中，海水的温度也够高，所以它还会再增强，甚至不排除它有机会来到强烈台风的强度。所以当然对这个台风我们千万要小心。那么呢，今天来看的话，主要还是东北季风的影响。今天的后会安怎了？我们从雨区预报啊就要来告诉大家喽。就今天主要桃园以北到这个东半部，今天还是会有雨，雨比较明显，还是落在呢基隆北海岸、大台北地区以及宜兰、花莲跟台东或者是竹苗都是非常零星的。但是中南部还是多注意，尤其啊在这个南投以南、嘉义以南的高屏山区，都还是会有午后雷阵雨的。那么从地面天气图当中，气象署啊发布了强风特报，今天在中部地区还有呢澎湖，其实沿海都会有9到10级的强阵风。波浪预报的部分也要特别提醒，海面上的风浪是越来越大，台湾附近海域甚至都有4到5米的浪高哦。赶快来看看今天各地更详细的温度预测了。首先呢，北部地区今天的高温是在23到26度。那么今天当然喽，越往北这个降雨的情况是越明显。中部地区今天都还可以出太阳，今天高温是在28到29度。南台湾今天还是相当热，因为高温都还有30度以上哦。那么东半部的话，今天高温是在23到29度。离岛地区来说的话，今天的高温则是呢在这个23到27度之间。所以最后署理再次提醒大家，台风就即将要来袭，那么因此趁着今明2天，大家就赶紧做好防台的准备。时间交给嘉如了。